为什么在这里等着你，在这里画一个圈？为什么画这个圈？就是让你来碰我手啊！我们两个要互应。如果我跟你挥手，我不画圈，我打你了。所以这个自己互相训练，所以我一定要从这里上来，从这里出来，然后给一个机会给你粘手，给你一个机会。所以你知道了，我这个手要上来了，那你跟上来接上来，接上来以后呢，你这个手下去，你这个手往下走，上来了，也是上来了，对不对？那我只好接手啊，正好我接手啊，我看到你从下面上来了吗？你不从上面上来呢，那接手。因为他要打我嘛，他不这样打我嘛，这一局他打不动了嘛，对不对？打不动以后你看到没有？打不动以后，他就说，我用这个手过来，从这里。再上来，翻过去，翻手，啊，这里不是又来了吗？他又有了吗？他一有，我就要接手啊。那从这个我用这个上来，他接手啊，手来了，看到没有？来，这是一边，这是专门练这一边，这一边练完了，然后反过身来再练那一边。哎，你看到没有？那这一边呢？这时候看到没有？这时候从那一边来。